彰化县政府直播拍卖农产活动的热销好评，再推出彰化健康猪肉组、当季盛产火龙果礼盒以及优活快乐蔬果箱三标农畜产品组合，16日在县长王惠美的脸书直播拍卖。王县长表示，品质管护够，好物民众够，请追踪锁定阿美县长脸书，才能抢先看到直播特惠价哦。那过去因为我们彰化是我们这个农特产以及这个畜牧的一个大宗，所以很多都是转给我们的这个营养午餐在做。那因为营养午餐的关系，所以导致我们很多的农民有受到这个蛮大的一个影响。县府采用这个直播的一个方式哦，那最主要是把彰化在地好的农特产畜产品能够推荐给我们的乡亲哦，让我们乡亲能够吃的营养，然后呢又能够发挥你的爱心帮助我们的农民哦，那而且都是产地价，是最便宜的，欢迎大家多来采购。直播现场邀请彰化农场合营畜牧场老板张玉宗、二林农会总干事邱世平以及中华民国果菜合作社联合社总经理林小平现身，介绍在地职人挂保证的精选优质产品，透过线上直播方式，在疫情期间将彰化在地农特产与畜牧产品推荐给乡亲，让乡亲吃在地、享当季、营养又新鲜的农特产品，又能帮助农民，欢迎大家多多采购。公益频道张华允彰化采访报道。